你在左边，我紧靠右，第一张照片不太敢亲密的，属于我们俩的脸庞太天真了，苹果一样的甜的羞涩，太多感触已不同了，世界变了。我的风格就是一个滑雪帽还有滑雪镜，因为哇，因为现在马上到冬天了，所以我也是非常喜欢滑雪，有出个空拿这个去滑雪，当摩托的眼镜也不错，是拉着的这个。开始的喝醉了，小河边唱着歌，永远爱你。小凯这个头盔呢真是蛮重要的，我去滑雪那个头盔也摔脑震荡了，没有保护安全，所以说都是能用上，都还蛮好的。